带去读唐诗。渔翁，作者柳宗元。渔翁夜傍西岩上，晓得清香染初竹。烟消日出不见人，爱那一生山水绿。回看天际下中流，岩上无心焚香烛。感慨，这首7言的古诗呢，虽然只讲短短6句，也无历来评价真悬。上帝中肯呢，对这句奇清而飘逸。柳宗元甲韩愈呢，参与应征结心，被边防到永州内金湖南，驾乘山水，写真出名的永州笔记，一个脍炙人口的讲说，甲这首的渔翁。渔翁招呼等等呢，拢是千百年来，敢像高人温书的代名词。这首的古诗只讲短6句，将渔翁贯穿头尾形象发挥得淋漓尽致。渔翁夜傍西岩上，晓得清香染初竹。渔翁到要暗的时阵呢，晓得西岩，西岩就是即马湖南陵陵的山边。透早呢，也咧寒水，烧竹啊，这是日常生活的代志。也毋过呢，上水甲落初竹，伫古早时代是真出名。伫无意中间呢，将山水竹来构成一幅清新完美的山水图。烟消日出不见人，爱那一生山水绿。坊间伫要头出来迄个刹那间呢，天色由暗转明。猛然间发现迄只小船已经无伫迄个山边咯，接来一句的哀呐，这个哀呐的意思呢，对唱歌的和声，也毋过伫即搭呢，会当当作是泛舟游乐的过船声。透早，山水随着天色的变化由暗转明，过船游乐的声呢，比迄个假名天上更加尖锐。刹那间，大风光芒，山水界列，迄个诗句呢，美妙是比自然的景象更加令人陶醉。回看天际下中流，岩上无心焚香烛。日光射出来，迄个画面更加被开阔。这个时阵的小船呢，已经过到中流咯。我头倒来一个看。山峰上一片一片的白云，悠悠自得，敢像头前后壁伫走烧一共一样。这正是千百年来人人所赞赏的一句话：奇清而飘逸。读诗的囡仔白学歹，有气质，够有文采。读诗快乐哦！